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. 前一阵子，Enyo的父亲突然离世。据播出，你要在菲律宾演唱会当天登上舞台，向粉丝们道歉，并取消了当天的演唱会，也向粉丝们承诺，下次一定会全员以健康的样子站在这个舞台，而让粉丝们都非常伤心了。但是前几天，菲律宾当地的一个综艺节目却用这件事情来当猜谜游戏，而引起了粉丝们的愤怒。 8月11号，在菲律宾的一个猜谜综艺节目出现了这样的提问：下列哪一组男团是因为成员父亲离世而取消了演唱会 ？A. Super Junior B. Seventeen C. Kaseven D. Shiny。 而更让人傻眼的是，节目过程中，主持人以及出演者们都嘻嘻哈哈地拿着额娘家丧事在问答，所以就更令粉丝们非常不高兴。目前粉丝们正在强烈要求电台的道歉。对于这件事情，虽然有少数韩国网友们表示，只要不是嘲笑或者是丑话，又有什么问题？菲律宾对死亡的概念本来就跟我们不一样，虽然会伤心，但是他们会觉得是去了好的地方，不会像我们一样一直哭泣。但是大部分的网友们表示，这是什么？真的觉得有趣吗？觉得这件事情没什么问题的人，你父亲过世后，别人拿着这个 来当问答题也不要生气哦，这真的不是在那种有说有笑的情况下可以出的提问。菲律宾的粉丝们也在要求电台道歉，还说什么菲律宾文化不一样。我看了推特内容，不只是说了因为丧父而取消演唱会的男团，出演者们还拿着 Super Junior 的名字开玩笑，说什么有没有男人味，出了这样的提问还拿名字开玩笑，所以才会引起争议的。对于菲律宾的这个节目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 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最近一周可以说是新粉入坑最多的男爱豆。从前几天开始，女生看到真正长得帅的男生的时候会有什么反应？的贴文收到了很多网友们的关注：一会要电话号码；二会尽量的露出我对你有好感。嗯，上传这个贴文的人表示，答案是会被吓一跳。然后附上了 Moonsex 成员형원出演이영지节目的影片。哇，잘생겼다！哇， 이렇게만 보신데도 진짜 잘생겼다！ 오 근데 이런 말씀 정말 죄송한데 네. 너무 잘생기셨어요. 아 너무 감사합니다. 약간 이러면 안 되는 것 같아. 그러니까 뭔가 나쁜 짓을 저지르고 있는 것 같아. 내가 그렇게 가만히 보고 있는데.然后在这个影片底下，主持人尹英吉亲自留言：“不是长得帅的感觉，是有压倒性的感觉，会让人吓得退后几步的感觉。”而这个影片也登上了韩国 YouTube 发烧影片的一位。现在我这位都看了这影片后入坑，请问，请负责。请问看真人的话是不一样的种族这种感觉。我第一次看请问的时候就那样了，在回家的地铁里有点像失魂的人一样，一个人在思考怎么这么帅呢？像话吗？也太帅了吧！三观很正，脸长得像20出头，但是气氛以及 行为很像有礼貌的30岁，太让人心动了，真的想跟他结婚。所以最后想问一下看影片的大家，当大家看到长得真的帅的男生的时候，会有什么反应呢？我的反应是。